聪明的师傅已经看出来了，洞口吊柜的底板前口小，先按照吊柜高度在墙体做标记，斜着放入底板到标记线处，使用圆规画出墙体的斜度，按照画线进行切割。切割后斜度与墙体吻合，另一侧也斜着抵紧墙体，画线。切割机沿线切割，切完后，底板能顺利的平放到标记高度，底板就算切好了。使用9毫米麻花钻在柜体背板4个角打孔。由于洞口的前口太小，柜子只能在洞口内装上底板，这一步很费劲，力气小的师傅最好找个跑腿来帮忙。还好我今天吃饭时加了鸡腿，9牛2虎之力终于盖上，该锁的偏心键一个也不能少。接下来就交给微客室388一锤定音。你学废了吗，老铁？